哇塞，终于发窝了，20斤大草鱼，咣咣的上，过瘾啊！花5000块包一个岛，钓3天鱼，看看到底能赚回多少钱。这一次包岛钓鱼困难确实不少，你看这大风这咋钓啊这？每天大风肆虐，让我们只能到处辗转寻找合适的钓位。我刚打上窝子，你过来窝子。辛辛苦苦打好的大麦重窝，还没等发窝呢，就被老板无情的给搅和没了。那这趟包岛肯定得赔呀，干不了啊！包岛之路已经困难重重，身边还跟着一个天天喊着要散伙分家的青云文。去把我的杆子要回来，咱不包了，把我杆子还给我，算了吧，这趟包岛真不能包了。你把杆子还给我吧，你还给我，我不干了。眼看这3天期限将至，撑鱼的时间就要到了，我们必须好好想想办法，逆风翻盘，强势回本。师傅，整点啊！今天散伙了啊！是啊，今天吃这么好，咱这喝点儿。每逢包岛胖3斤是吧？确实是吃的好。哎，这么早就来了？他这是赶着饭点吗？他现在来收鱼啊？那边来收鱼的。你们在干嘛？还不收东西走啊？吃个饭吗？就是啊，着啥急呀？来，我吃过了。尝尝。整点。哎呀，你看我煎的这小鱼儿，你看这是这个湖里的鱼。师傅说了，我们荒岛探钓不求生。尝尝。来，尝尝。这螃蟹不是从我们水库钓上来的，你水库钓的，你们以前没抓到过吗？我们附近会还有这个呢。哎，马上晚上我再去找找看看。真像这个。来，哎，来，吃，我没说。别过去吃啊！这真香。再来一块，再喝一个。多喝点。来，老板尝尝我煎的鱼，金黄的这个，外酥里嫩，绝美的下酒菜。真的好绝呀！上完这个螃蟹之后啊，那个草鱼肉在里面稍微变一点白就可以吃了。师傅还是会吃啊！来，二老板，来尝一块。蘸一点汤汁。很 Q 弹的这个肉。来，二老板。来，老板。来，二老板。来，二老板。哎呀，没见过你这么豪气的。慢点。二老板海量啊！二老板，你还在吗？还会行了。来，去休息。浮云湖，你们随便钓啊。随便钓。那你休息会儿啊。随便钓啊，随便钓吧。老板陪我们吃顿饭，开心了，让我们多钓一天。来，接着钓，看看今天怎么样。中鱼，锅盖点来了，窝子要发窝了啊！下去就来，因为风大，我们还是在后面这个点，没有到前面那个地方去。又来，漂亮！又是爆连的一天啊！用长竿上鱼的效果是很好，就是有点累，不过钓鱼嘛，累并快乐着。陈云文，你加油啊！这是啥？小草鱼吗？草鱼这种鱼种呢，更喜欢高温，天气越热，草鱼越好钓，所以这个浅水的温度高。你看我们这个明显的青鱼就少了。某条鱼啊！中过啥啊？我也是草鱼，今天草鱼发窝了，所以你看草鱼乱翻到处。哇塞，又是大草鱼哦，还双尾，拽，后面还有一个。哇塞，大草鱼发窝了，今天漂亮。像钓这种扁鱼嘴巴小的时候啊，这样顺钩挂，这样鱼吸的话就不太容易挡口，它也不容易钓。尤其是大家钓玉米口特别滑，老水口打不动，就可以尝试着采用这种方式去挂一下玉米。最重要的事项一定要把这个根掐掉，让它玉米的甜汁出来，这样鱼更爱吃一点。现在走水，所以说我们双钩调玉米钓了3目，然后我们推到4目、5目，这样来说就是一钩到底，一钩离底。你想我一个钩到底了之后，目数就开始往上起了嘛，就变成4目、5目，对不对？但我的钩具呢又有50公分长的钩具，你钓个4、5目就是一钩到底，一钩离底，既保证了底部可以中鱼，又保证中层可以中鱼，减少它走水的频率。漂亮！哦，又来了，在我这都是小扁鱼了，去你的！来了，哇塞，大鲤鱼来了，鲤鱼，这鲤鱼漂亮，鲤鱼跟鲫鱼放一起，这真的是发窝了啊，什么鱼都干到了啊！我们还是用这个麦子打了窝子，昨天打完之后总算发窝了啊！嘿，根本停不下来，切掉一个，这个鱼情太暴躁了哟！秦云文加油啊！技术，全是技术。又来一个大草鱼，秦云文，7、8斤的草鱼不过瘾啊！这个是不是草鱼了？哇，大草鱼又来了啊！这草鱼发窝了，全是大草鱼啊！2、3分钟一条，2、3分钟一条，这1个小时要多少？20、30条，1个小时就100多斤。早上这一招用的妙啊！哎，从头
斜插下去，不是平端。哎呀，哇，这个草鱼太大了。我的妈呀！我感觉这条接近20了要。20斤大草鱼啊，这么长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大草鱼啊！雷陆生鱼，师傅钓草鱼，我钓鳖鱼一样的。我这速度来得快。一瞅瞅，兄弟们，这大鱼，我师傅现在想钓鳖鱼，他钓得着吗？这玩意儿得靠技术的，学吧你就。又来一个大的，哇，这是大草鱼发窝了，全是啊，下去就来，哇塞，过瘾！哇，漂亮，又是大草，这顿饭花的值啊，亲友们！大草鱼20斤啊，咔咔的上啊，第3条了，哇塞，终于发窝了，20斤大草鱼，咣咣的上，过瘾啊！这鱼情啊，下去就来，大草鱼、这鳖鱼都是双尾的上，一定是先抄长直线，再抄短直线，这鱼情。1个小时7、80斤，轻轻松松。哦，大柳叶扁进来，哇，4、5斤了，这个鳖鱼漂亮，这是发窝发的不要不要的，进去。早餐要吃好，别给它搞碎了，完美。这里面汤我们用来煮面。哇塞，师傅，这是啥？简单吃个面。特级大粗水片，师傅。我们把鱼不浪费，一鱼2吃，既煮了汤，又他又来了。今天来的早啊，他又来了。他能起来吗？这才几点？才7点钟他就来了。成鱼了啊！他还喝吗？来呀，二老板，吃碗鱼汤面。我吃不了，我昨天我都不知道我怎么回家的。来得早不如来得巧嘛！你这天天掐着饭点来了吗？哎呀，不吃，我不吃，你们吃，你们吃，我不吃。这个鱼肉外酥里嫩，鲜得很。哎呦，真好吃！哎呦，真狠啊你们啊！一半，来先来吧。 60，哇，87，85，称了232斤了，受不了。那可是40，那你们这货怎么这么多85， 48啊48，看这大草鱼，56，看我们昨天一天的战绩506斤，给钱506啊！等会儿，现在手脏呢，等我上去再说。快点儿啊！等我上去，现在手机也不在身上。师傅，你别收啊！你这答应我的，你说今天钓800斤，还之前说每天保底400斤，这没钓到啊！天气不给力啊，我也努力了，那没办法呀。那我不管你这东西你得还我一半，这也没钓到。还什么办都还是还，给你啊！评论区到评论区啊，评论区什么都有。不是，这也没钓着，是你这都一点也不给我留啊！评论区啥都有啊，啥都有，去评论区吧。啊，快上车！师傅，那个今天的鱼钱还没结给我呢。先赶紧上车，我跟你讲了，肯定不能忘啊！我说了那么多人。看到了是不是？我这鱼钱还差了300斤鱼补给他，行吧？信你啊，师傅，你信我，你不相信大家吗？好，赶紧走，走吧，拜拜。哎，那师傅一定要记得转给我哈！啊，知道了，转给我这300斤还是今天卖鱼的钱。知道了，走吧。张老师，小费退给你了啊。嗯。